在浩瀚无际的太平洋西北角处，自东北至西南分布着一列弧形的岛屿，与亚洲大陆隔海相望。这就是与中国一衣带水的日本，曾被誉为太阳最先升起的地方。在历史上的很长一段时期，日本都以中国的学生自居，无论是汉字、儒学、佛教、建筑，还是律令制度和生产技术，中华文明一直都长期的从各个方面哺育着日本。那时的日本称中国为新之故乡。然而近世以后，在西方列强的冲击下，封建色彩浓厚的东方国家一个个土崩瓦解，日本却迅速地抛弃东方文化，脱亚入欧，并在很短的时间内脱颖而出，后来居上，迅速具备足以同世界强国抗衡的实力，成为成功实现现代化目标的唯一一个东方国家。日本的崛起速度之快，着实令全世界为之震惊。本期视频将为您讲述东方列强日本。日本历史的形成在很大程度上受地理位置的影响，这一点与英国颇为相似，但日本比英国更加与世隔绝。日本列岛离大陆115英里，而英吉利海峡却只有21英里宽。因此有人说，日本既离大陆非常近，近到足以从伟大的中华文明中得到益处，又离大陆非常远，远到可以随意选择和拒绝。但无论如何，日本的历史和文明在很长一段时期都和中国的历史与文明交织在一起。在远古的冰河时期，日本列岛与亚欧大陆之间有陆地相连，称作陆桥，原始动物和人类可以自由往来。距今约10000多年前，随着冰河时代的结束，气候变暖，冰河溶解，海面上升，陆桥被淹没，日本列岛四面环海的地理环境最终形成。30世纪末，中国的儒学思想和佛教文化先后传入日本，对日本以后的发展起到了文化启蒙的重要作用。如太宰春台，日本德川时期的儒学思想家所说，中华圣人之道行于我国，天下万事皆学中华，我国人始之礼仪，悟人伦之道，弃禽兽之行。于是从公元4-5世纪之交的应神天皇时代开始，日本便加紧了学习中华文化和引进物质文明成果的步伐。在此阶段，大量中国大陆的移民在日本政府的招请下来到日本，使得中华文化得以广泛传播。也正是在中华文化的巨大影响下，日本到公元4-5世纪度过了野蛮阶段，进入了文明阶段。公元618年，随着唐朝灭隋，中华帝国进入了鼎盛时期，大唐王朝迅速呈现出经济文化空前繁荣的景象，令东亚各国羡慕不已，对包括日本在内的亚洲各国都产生了巨大的吸引力。日本朝野上下对中华文明更加仰慕向往，出现全面学习模仿中国的热潮。据记载，在大约2.5个世纪的时间里，日本共向唐朝派遣了10几次遣唐使，他们从方方面面学习模仿中国文化。这一时期的中日文化交流，对日本的政治制度、法律、教育、文学、宗教、艺术、立法以及衣食风俗等各方面都产生了广泛而深远的影响。也正是在这一时期，日本实行了著名的改革大化改新，形成了以天皇制为核心的中央集权的封建国家体制。在此后的岁月里，中日关系一度出现过波折。在元代，元世祖忽必烈曾令蒙古大军发动2次亲日战争，导致两国官方断绝往来。到明朝末期，丰臣秀吉也向海外迈出了侵略扩张的脚步，他于1592年、1597年两次出兵朝鲜，觊觎中国，公然挑衅大明王朝的权威，结果均遭到惨败，丰臣秀吉本人最终也落得郁郁而亡的下场。但即使如此，两国的商贸联系和民间往来依然相当频繁。丰臣秀吉死了之后，德川家康成为新的掌权者，他在江户今东京建立了幕府，史称德川幕府，日本历史正式进入了江户时代。而所谓的幕府，原来是指将军带兵出征时的营幕，后来将军掌握了全国的统治权，幕府成为将军统治全国的最高政权机关。名义上，这时候的天皇仍然是至高无上的，将军的权力由天皇授予，但事实上天皇只不过是一个傀儡，真正的权力在幕府的将军手中。而这一时期的世界格局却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在16、17世纪，世界范围内的航海贸易广泛开展，这一浪潮也冲击着幕府统治下的日本。它在给日本带来各种商品贸易的同时，也带来了越来越多的传教士。出于对西方宗教，特别是天主教的担忧和畏惧，幕府采取了一系列以禁教为主要目的的闭关锁国政策。从1633年2月至1639年7月，德川幕府连下5道锁国令，从开始的单纯以禁教为目的，最终发展到全面的闭关锁国。不但禁止除中国和荷兰以外的任何外国船只进入日本，而且也禁止本国人出国，甚至不准海外的日本人归国，违者将被处以死刑。这一系列极端的锁国政策使日本彻底的与世隔绝，成为生活在另一个世界的国家。然而17世纪之后，率先发展资本主义工业的西方列强纷纷崛起，
为了争夺海外市场和原料产地，他们将殖民扩张的触角伸向远东。而地处东方航线末端、战略地理位置十分重要的日本，自然而然地进入了列强的视野。最先叩响日本锁国之门的是充满占有欲的俄国人。从1711年起，沙皇俄国先后派人到千岛、泽戳等岛进行探险，并企图据为己有。1792年，俄国轮船卡塔琳娜号携带着价值2000卢布的礼物，以护送海难中营救的日本人回国为由，抵达日本的北海道，要求日本开港通商。中英幕府的拒绝而未能如愿。此后，英美舰船也曾多次前来交涉通商事宜，但均无功而返。终于1840年到来了，这一年对中国来说注定是不平凡的一年，因为中国的近代史就是从这一年开始的。而对于中国人来说，也必定是充满伤痛回忆的一年，因为中国人和中国的土地被帝国列强踩在脚下，蹂躏了百年的屈辱历史也是从这一年开始的，因为这一年鸦片战争爆发了。令人诧异的是，鸦片战争没有唤醒中国人，却给日本民众敲响了警钟。鸦片战争后，日本朝野上下举国震惊，在他们眼中被封为天朝上国的大清帝国，在面对西方列强的坚船利炮时，居然在顷刻间土崩瓦解。于是许多有识之士奔走疾呼，鸦片战争虽为外国之事，但足为我国之戒。他们开始积极寻求维新图存的良方。当时中国的魏源为了唤醒国人，写了一本介绍西方科学技术和世界地理历史知识的图书《海国图志》，并提出了师夷长技以制夷的思想。但这本书依然被一些顽固派视为讲述奇技淫巧之书，在中国几乎无人问津。但《海国图志》却在日本备受改革志士的推崇，它扩大了日本民众的视野，使他们了解西方先进的科学知识和闭关锁国的危害。但日本寻求自保的脚步还是慢了许多，四条美国黑船的不期而至拓开了日本紧闭的大门，也惊破了看花众人的美梦。原来在多次通商请求均遭拒绝之后，美国决定借助武力打开日本的国门。1853年6月3日，受美国政府委派，东印度舰队司令官佩里率四艘军舰、士兵560人闯入日本浦贺港。他在递交国书的同时，以武力相要挟，要求日本开港通商。幕府官员窃于四艘从未见过的像山一样的庞然大物，迫不得已收下了美国国书，声明第二年春天予以答复。由于美国军舰船身漆成黑色，以蒸汽为动力，冒着黑烟，因此佩里船队扣关被形象地称为黑船事件。第二年春天，佩里率领七艘大船如约而至，以武力威慑迫使幕府于3月31日签订了日美亲善条约，这是近代日本同外国签订的第一个国际条约。通过这一条约，美国成功地为海上航线开辟了重要的补给基地，而日本则在列强炮舰的逼迫下，痛苦而艰难地迈出了开国的第一步。这一步对于日本来说，既是噩梦的开始，更是衰弱到极点后再度走向强大的重要转折。日美亲善条约签订之后，英俄法荷等国也竞相涌来，如法炮制了类似的亲善条约，日本至此彻底告别了锁国的时代。到了1858年，日美又签订了日美友好通商条约，亦称江户条约。接着幕府又毫无例外地相继与和、俄、英、法签订了同样的通商条约。根据条约规定，日本不仅进一步加大了对列强的开放程度，而且丧失了制定本国税率的自主权和独立的司法权。日本的封建社会制度面临全面解体，国家主权遭到损害，陷入了半殖民地的危机之中。在这样的民族危机之下，加之德川幕府的昏庸和无能，一大批改革派武士挺身而出，为国家的命运奔走呼号，逐渐成为改革运动的领导力量。这些革新势力的代表人物包括了吉田松阴、高山静坐、大久保利通、西乡隆盛等。起初，这些改革志士还对幕府抱有幻想，提出了尊王攘夷的口号，希望借助天皇的权威改革幕府政治的落后状况，唤起人们抵御外辱的勇气和热情。然而改革派改革幕府的企图却招致了幕府保守势力的反对和镇压。1858年9月，幕府突然采取行动，大肆搜捕迫害改革派领袖，制造了所谓的安政大狱，使尊王攘夷运动遭受沉重打击，并由此转入了低潮。这彻底让改革派看到了德川幕府的反动面目。1865年春，高山静坐提出了用武装推翻幕府的武装倒幕的决定。在倒幕维新的大旗下，日本的各改革派很快结成了军事同盟，掀起了武装倒幕的高潮。他们的行动不仅得到了即位不久的天皇、幕人和广大群众的支持，也得到了英国等列强的默许或援助。1868年1月3日，幕人天皇发布王政复古大号令，宣布废除幕府，一切权力归天皇，并成立新的天皇政府。但德川幕府却宣布大号令非法，组织军队反扑。1月27日，天皇军在西乡隆盛的指挥下，于京都附近的福建鸟羽地区与幕府军展开激战。
结果天皇军以5000人的劣势击败3倍余起的敌人，以少胜多，大败幕府军队，取得了武装倒幕的关键胜利。经过1年零5个月的战争，倒幕运动取得了最后的成功。这场倒幕战争历史上称为戊辰战争。经过戊辰战争，日本彻底结束了延续700多年的幕府统治，打击了封建保守势力，清除了维新道路上的最大障碍。1868年9月8日，日本新政府改年号为明治，定都江户，并改称为东京。明治二字取自中国易经中圣人南面听天下，向明而治的句子，这似乎预示着一个沉寂多年的东方岛国将以新的面貌出现在世界历史的舞台上。从此日本开始了明治维新的历史。